热钱进来，当然希望相关的产业还有工作机会也都能逐渐增加，也跟着受惠。但其实我们刚刚一直在讲说，为什么会通膨，还有房租为什么会这么高？其实关键还是有太多的热钱，还有太多的富豪进入到了新加坡，还是主要还是跟我们之前提到的，包括疫情啦，还有疫情让很多的国家的富豪们觉得心不太安，所以他们决定要选择离开他们原本的国家，到其他的地方，不论是投资或是购买一些不动产都好。我们来看到，其实这次相关的报道指出，其实以根据相关统计来说，净流出的前三大富豪国有哪些呢？包括是俄罗斯啦、中国大陆还有印度。大家看到这个俄罗斯还有中国大陆，就可以知道，其实在战争还有在疫情对当地的有钱民众可能会觉得影响比较大一点。那他们去哪里呢？包括阿联酋啦，还有澳洲，还有新加坡。尤其是新加坡流入了2800名的富豪。好，进入到新加坡的富豪到底有多少呢？我们持续来看到，就是有26位的亿万美元富翁。那如果是百万美元富翁的话，其实也是接近了25万人，当中的4.4%的民众资产超过了100万美元。预计这个状况还会持续下去，到了2031年，富豪人数预计再增40%。所以说，目前看起来这些富豪或是富翁进入到新加坡的趋势，短期间应该很难停止，对不对？不是，是的。而且其实您刚刚有提到家族办公室，它有所谓的税制的一些考量。好，所以其实刚刚您的这个 slide 里面，其实我们就可以看到两个重点。第一个就是我刚刚提的，以这些资产的身价的富翁来讲，房地产的差异性很大，他喜欢的物件，你说60% 的税等等之类。这个都是他可以去 affordable。好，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说，像所谓的家族办公室或是避税的考量，其实他也大部分就是把资金去做移转跟调整，所以还是回到我刚刚讲的一个问题，就是说钱进来，但是这些钱进到的是金融市场，是房地产或是一些消费高端的部分，那这个部分就会拉开他们的贫富差距。还有就是说，钱没有进到实体产业的这个部分呢，是比较关键的。对，其实钱都没有办法进入到实际产业。当然，如果这些钱进入到其实很多的国家，最后可能都会变成一个灾难了。就是担心说这些太多的富豪涌入当地，所以说现在新加坡也出手，希望可以来控制这些热钱或是这些富豪进入的数量。他开始设定了一些门槛，包括是他提高了全球商业投资者计划的所需最低资产规模，投资的门槛必须要大于2亿新台币，而且呢，你必须要聘雇超过一半以上的新加坡公民。但其实我们讲说所谓的这个相关的黄金签证，过去在所谓的欧债危机的时候，当然很多的国家都已经蒙受其害了。他们是希望说，透过给你购买房屋的权利，然后让你大笔的投资或捐赠来获取居留权，但其实也衍生了非常多的风险，包括是洗钱啦、逃税，还有恐怖主义融资，甚至安全腐败、组织犯罪渗透，这都是它的风险之一。所以说，当时实施的很多的国家，包括英国、爱尔兰还有葡萄牙，现在都是陆续的取消。但其实我也想请教博士说，当我们讲说，现在好像在新加坡变成一种热钱游戏啦，那您看说拉高了这样子所谓的门槛，有办法控制这样的现象吗？我觉得这个是比较没有办法的，还是要回到他怎么去振兴他的实体产业。因为这些印花税或是这些钱对他们来说，或是门槛来说，代表来真的是很小钱，就您刚才说的，它是可负担的。不过我觉得正面上来思考，其实我觉得新加坡他有意识到这个问题，对，所以我们才会看到刚提到他喊出说他要成为一个科技中心。对，那这个部分就会牵涉到一个非常重要的点，就是说我今天要让产业起来，要让这些热钱导入实体经济，我怎么去把人才吸引进来？对，尤其是像刚刚我们提到的半导体等等之类。好，那目前其实我们可以看到新加坡呢，它确实有在推一些半导体或是数位转型，包括它的这个 IMDA， 就是资讯通讯管理局，还有它的经济发展局，现在从政府就在做数位化。
对，然后他也推动呢这些企业要去做一些数位转型、然后他为了要发展这些产业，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有很多资讯软体的公司啊、像一些 Google 啊腾讯等等也慢慢把他们的 head 往那里去移哈。对，但是我觉得说目前看起来啊，他的一个科技的人才、相对金融的人才，因为金融其实我们刚刚提到热钱往金融去，对，目前看到科技人才还是相对是比较短缺的哈，认知上还是有一点差距。那刚刚我们提到他做这些消费税等等，其实我们也看到他有提一个所谓的科技的准证。对，我觉得希望说，如果你今天就是我们刚刚看到，除了富豪的标准，他也意识到，所以他也推了一个，如果你在科技业有创新的经验、创始的经验，对，或者是你是一些领导技术家，那我就可以给你一个特别的一个吸引的方式来请你到。新加坡去做这个开公司等等，不过我觉得这个差异上啊，还是有一点富豪的概念，就是说他还是去吸引的是创业者。可是我们今天要创造这个工作机会，不是说我设立一个总部或是一个 head，我们需要形成一个产业的聚落跟人才进来。那尤其是像半导体供应链，这个人才是相对是。我们可以说它的进入门槛高，而且也很关键哦。所以今天你只是发一个认证去让这些领导加进去，你可能还要有更多的配套去支援，怎么把这些人才带进新加坡去支援它实体产业的发展。好，那这部分我就觉得又会回到我们刚刚讲的房价的一个问题，就是实质的这个通膨，如果吃掉了它的薪资啊、事实上它现在的房价涨幅。其实它现在的房价是全世界最高的。对，好，那我觉得说，其实像这些中产阶级，他去的时候，他就会很实际的去考虑说，我今天拿到的薪水实质购买力是什么？我刚刚其实给大家一个数字，大家应该就有感受，就是现在啊，新加坡的一个通膨相对于香港大概是将近4倍。对，所以我认为说，要发展实体经济，他怎么把人才导入产业，然后他这个科技的所谓的这个科技准证，跟我们理解要成为一个聚落，成为一个产业，把人才变成是一个关键性的一个 team， 就是说人才的流动有时候是有附加价值的哈，有相对同样领域的人才在那里，你才会 promote 起来。那目前我觉得说，相对他在金融人才的截取上，他的科技人才，相对还是比较比较缺失的，